百年时尚新，千年翡翠情。买 A 货翡翠，加微信10108471，10108471，鉴赏期内免费退换，让您花最少的钱带最好的翡翠。买猪肉来吃，但是猪肉不耐放，放一晚上呢，猪肉就不新鲜了。很多人都说放冰箱保存呗，但是冷藏后的猪肉失去了原有的口感和味道。今天呢，我来教大家保存猪肉的2个小妙招，不用放冰箱，猪肉也依旧新鲜美味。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方法1，我们需要把猪肉给风干，然后把猪肉切成块状。这样我们切完之后，可以用绳子给它穿起来。放在通风的地方将它晾干，风干之后，猪肉的水分就会变得很少很少了，不易滋生细菌，而且保存起来也是非常方便的。我们在冬季随吃随取就可以了。方法2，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把切好的肉丁放在一个干净而且可以密封的容器中，盖上盖子，之后我们将它拿去厨房吧。这个时候我们准备好一些酱油，然后把它倒进锅中进行煮沸。现在大家可以看到酱油很快就煮沸了，我们关上火，待它冷却。之后将它倒在猪肉的容器中，酱油一定要没过猪肉。用这个方法可以保存2个多月呢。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以上的讲解保存猪肉的